所以说今天真的你们不知道，糖糖真的太入心了，然后一件一件的去挑，一件一件的去看，每一个带那个小镇小书的糖糖一件一件的去验，真的，找什么？给。哎呦，好，谢谢。真的呀，叔叔阿姨们说的，还挺可爱的。就是有点傻啊，叔叔阿姨们，不好意思，就是有点傻，可能见到漂亮女孩子，可能说话有点直。女孩子不能老吃冰，放心啊，跟糖糖这都是热的，没有让糖糖吃冰的。还挺贴心的。那个点咖啡的时候，然后都加个热的。老爹老妈们，你们喜欢我就好，喜欢我就好。然后呢，就是今天呢，你看这样，就是说，逛了一会儿，我跟姐姐说了，昨天不是说了吗？你也说了，就是看老爹老妈妈喜欢什么，对不对？然后这边呢，我让姐姐也在准备，然后也在看，所以说呢，老爹老妈们，你们放心我王东。但是呢，姐姐也心好啊。昨天其实说实在话啊，昨天我做的那些事儿，其实在姐姐眼里，她都懂，她也明白，她只是，只是可能直播间有这么多老爹老妈们。他不好意思说我太多，但是他知道，但是他也愿意，就是说，去帮助我吧，老爹老妈们，我说这一句话你们应该懂吧？姐姐也愿意帮助我。润润，我跟你说，我看了一个镯子，特别喜欢，但是有点贵。家人们，你们，我今天晚上在想要不要上，你知道吗？和田的，特别好看啊，但是真的有点贵，你知道吗？你们要吗？真的有点贵。反正我觉得应该没有人看不上，但确实有点贵。姐姐其实姐姐眼光高，只能说姐姐眼光高，姐姐挑的料子都是好料子，都是正儿八经的那些原产的。估计不行，我估计，那个，我估计199真对，的不行，确实不行。我说句公道话，那个真好，那个真的好。但是真的有点贵，我都没好意思跟他提。那个镯子我是没见过，晚上看看吧，如果价格太高咱就不要了，等如等，果还能接我受这边咱就接个要。电话，接个电话，我去一下。好好好，真的挺好。翡翠的，翡翠的主。镯子吗？镯子吗？今天晚上上，好好，但是真的有点贵，阿姨真的有点贵，我要跟他砍砍价，那个东西，我说实话，几百块钱绝对拿不下来，我心里话，你们晚上看了就知道了，红少俊。家人们，你们别闹了，红烧不可能喜欢我。家人们，你们说对不对？你们别带这个节奏了，红烧他不可能喜欢我。你们这么瞎说，怎么可能？晚上我7点半开吧。哎呀。你们哪只眼睛看到人家喜欢我了？你们净搞笑！彭上提到我就笑眯眯的，因为就是因为他跟我玩的好，他跟我玩的好，就是我们两个就是那种很好，就是怎么讲呢？就是他可以不谈恋爱，但是他不会不理糖糖。你们懂吗？就他可以现在不谈恋爱，可以现在先不说结婚什么，但是他不会不理糖糖，他天天都要跟我玩儿。这主要是我性格好，叔叔阿姨们，你们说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真的是我性格好，他喜欢跟我玩儿，我们俩就是好朋友。他就喜欢跟我闹，跟我玩，因为我性格比较好，不管男孩子女孩子都跟我好相处。好看的玉是和田，
和田玉，你们知道吗？就最好的好像是翡翠跟和田玉嘛，我看上的那个是翡，我看上的那个是和田玉，很漂亮，但是可能会有点贵，叔叔阿姨们，那个晚上你们看看嘛，如果太贵了你们就别买了，但真的很好看，我不知道我不知道王东能给我便宜到多少，嗯，那个就真的很好看，嗯，彭少喜欢说反话，对对对，彭少确实很喜欢说反话，嗯。我觉得他不喜欢我，我觉得他喜欢跟我玩儿。我们两个，我跟彭少，我俩在一块儿就跟那没长大的小孩一样，就我俩都喜欢各种逗啊什么的，但是从来我们俩没谈过感情上面的事情啊。而且，嗯，我说句不恰当的话，家人们。就算，我只是打个比方啊，家人们都带证书发货的啊，都带证书发货的，就算彭少喜欢我，他也不会跟我在一块儿，嗯，知道吗？就算彭少喜欢我啊，我没有说彭少喜欢我啊，家人们，我是说就算彭少喜欢我，他也不会跟我在一起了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好多人都不知道为什么，你们都不知道为什么吗？这多明显的问题啊！你们不知道为什么吗？不是，他怕我干嘛呀？他不怕我。你们都不知道为什么呀？哎，有一个人说对了，嗯。因为大宝，家人们懂了吧？所以就算人家喜欢我，不是的，也不是性格问题，也不是说谁强势什么都不是，家人们就因为有大宝也不行，知道吧？彭少这个人他不会的，知道吗？嗯，因为有大宝，所以他没办法的，嗯。这多明显呀，你们都不知道。嗯，当然有关系啊，家人们。那彭少会说，那以前我跟大宝称兄道弟的，对不对？那现在我要是跟糖糖有什么了，这不是抢大宝的那啥吗？嗯，所以我们俩，家人们，我们俩确实本来就是朋友啊，然后。而且就算真的有那啥，应该也不行的，因为有大宝这个事情。嗯，对呀，我们两个都玩的这么好，就是有时候你说谈恋爱嘛，然后谈不好了，可能分手了就没办法做朋友了。但是我跟彭少，我俩就遇到什么事儿，只要我俩不谈恋爱，我俩就可以一直这么好。嗯，对呀，我也是觉得呀，把他当兄弟呀，就我俩在一块儿挺开心的。嗯，不说这个了，回来你们可别瞎撮合了啊，没有这事儿。嗯，我跟王东，王东，你怎么不喝饮料啊？呦，我在正在这边工作有点事，我在跟他们发信息。啊，稍等一会儿。嗯，他呀，他挺好的，挺好的，嗯。这几个里面谁最可爱？就是条件差。其实家人们啊，我其实找男朋友不太看条件的，家人们你们说对不对？嗯，其实你们认识我时间长，应该知道我特别
不是一个嫌贫爱富的人，我真的不看条件的。对，然后条件好与坏不是说决定跟不跟他在一起的一个原因啊，绝对不存在这个东西的。我还是比较看一个人是不是很善良，然后两个人在一起来不来电啊，是不是一个有责任心的男人。我比较看这些东西。男人要有能力，有责任心，有担当，对不对，家人们啊。有责任心，有担当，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是，老爹老妈们。谁说你了？你在这搭什么腔？对，我听到了呀，我听到你说了，正好气息都没发了，我就过来了。王东太逗了，是不是？你看，老爹老妈们，你看我一走，你们怎么又开始说我不好了？没人说你不好呀。有说了，哎呦，不要叫我王总，叫我小王就可以了啊，叫我小王就行了。叫你小王吧。别，说王不要带那个后面的字就行了啊。对，小王就可以了。真的。哎呦，逗死了。所以说就说你要说刚才我听你说，哎，有能力有担当啊，在这儿呢啊，老爹老妈们在这儿呢。就是这一块，就是我总感觉啊，人有不是见到女人就喜欢，是因为真的，我昨天也说了，包括就是说可能一直那个，哎呦，我看到了，不要这样说我啊，就是说见的女孩也多，但是还是对眼的比较少，真的就可能说比较直吧，说话比较直，可能说很多人觉得我是一个花心的人呢，或者怎么样的，真不是这样的。咋就这么巧呢？你知道我喜欢什么样的吗？你觉得我喜欢什么样的？你说。你觉得吗？你刚才说了呀，有担当啊，有责任呀，对不对？我喜欢富有男子气概的。咋了？我没有吗？嗯。我难道有一点？那句话咋说的？用我们那些话说，非要娘炮一点，我没有吧？对不对？我还不男子汉吗？我喜欢有绅士风度的。绅士风度的，虽然说你要说真的太有绅士风度，可能说咱做不到别人那么好，但是咋说呢？至少我不差吧？啊，对吧？我喜欢专一的。专一的呀，专一的肯定不继续下去，怎么知道专一不专一啊？对不对？王东你打电话来看到了吗？这个老爹还是老妈说让我让红哥教教我，对不对？没事，你放心，我肯定联系红哥，我要多让红哥教教我。笑死了。他特别可爱。不要，但是咋说呢，咋说我也都能接受，真的。每个人的性格可能不一样吧，老爹老妈们，每个人的性格可能不一样，但是至少我来说一件事儿哈，对，我看到有人说我实在，这一点我可以说我能做到，真是这样的。我不会说有些东西，就是说可能说你们说我对女孩可能说有一些花心啊之类的，但是我可以说就是说我本身吧，就是做生意，你想想如果我不实在，我的生意肯定做不了这么大，对不对？我姐姐也不会说放心把这些国内的市场都交给我，对不对？你没谈过恋爱吗？真没有，就是说太直接了，可能因为我的太直接把别人给吓跑了，也有可能。好吧，你看说我太直接了，我转个弯说话啊，这一点呢我慢慢学啊，有待加强。对，我有待加强，有待提高。对，是我改，老爹老妈，我改。见一个爱一个。没有，你这不是这样的啊，咱们得了解什么是什么情况，
咱得了解是什么情况。我希望老爹老妈们慢慢了解，才知道到底是什么样的人，对不对？